总是叫我无法言语。每次都是你的小孩是他帮忙啊？不是啦，不是啦，来帮忙，帮忙，帮忙，介绍。还有动作，被发现，被发现，他帮忙呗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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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动力火炮，加油！把当从四面八方来的英雄，歌唱出了雄壮威武，像钢铁一般的体魄。让热血燃起我满腔的烈火，正义那就是我的选择。我会守护着梦想美丽的结果。看霸气的厉害，嘿嘿，左瞪出右瞪出哈，看黑虎头心炸满长生 alright。白鹤亮翅，功夫冲锤，邪魔和歪道都倒地趴下。乾坤朗朗，天高地广，追逐希望，坚定信仰，燃烧青春才叫做成长。有梦就闯，有话就讲，有缘相聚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留歌一起唱，大声一起唱。是史上最强的组合了，谢谢谢谢。两人组的无人能出其右，那四人组的冠军就是丘比特啊，对对对，这是我们。刚刚讲来的意思，因为很多人都以为我们是外劳，是。没有没有，决定先跟更像，像花才是菲律宾的劳工大使。我们三个，我们每次过那个马来西亚的海关有没有，都跟我们讲，哎，阿巴卡巴，阿巴卡巴，对啊。我也根本不是马来西亚人，那你就跟他讲 Terimakasi 啊！我今天呢，我跟你讲，你们已经是殿堂级的艺人了。对啊，嗯，殿堂殿堂就快上供桌了。喂喂，1997年这首歌对你们影响真的很大，突然间尝到走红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刚开玩笑的，刚刚心虚了，开玩笑的。很红啊！我们没有很红啊，你反应能不能快一点？你们两个好正经耶，你说尝到很红的感觉。要唱什么音？主音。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，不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爱的永远无情，我为你蹉跎一辈子，你给我潇洒几个字。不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，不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爱的永远无情，你简单记住几个字，却要我收下无尽的无声的哭。你们有没有什么歌可以比较节奏感？有确实的味道。隐隐作痛可以吗？志玲今天那个有玩过的，他那个声音有点受伤了。没有，轻松玩就好了，不用太高的。对，我们刚刚听他们唱，我们忘了那个我们刚刚那个歌，完全听不出来，忘了是吧？对，没关系，那个歌我们也不熟，找一首你们自己觉得可以的。除了爱你还能爱谁？试试看吧。哦，可以啊。对，除了爸爸爸爸。的街口香肠的香味，想起远方你的眼，也许流浪是我的事业，在你心中没有地位，拿起一擦忍不住的心碎，你忘了你的誓约。
你动力火车随便动力火车的歌，再会把心上人会弹嘛。Finger Style 他来一个要调音一下。那一路啊，哎呀妈呀，嘿！走了一步，眼泪要下。总和你相思来依赖，好像你在我的眼前永远永远不分离。轻轻的高山，茫茫的大海，爱你像大海的那样深。像高高的月亮，请你抬起头来看看那个新月光。走了一步，眼泪掉下来，才会把我的心伤了。每次看到他们的歌唱，我们心里面、啊、他们不知道怎么算呢、欸。建哥，你猜出分了，你猜上他们，那有什么关系？在跳舞，我老早就想跳。哎呀哎呀哎呀，路啊那有，哎呀那有，后还有，哎呀路啊。
啦，先猜猜一下，没关系啦，哎啦，这样我才能 enjoy 在，我也是动力火车，那个感受嘛，对不对？没有，现在盗版很少很少，竟然还有盗版在这里，盗版就算还要盗人呢，对，没有，太过分。他们是动力火车，我们是动力灵车，哎，动力灵车，而且恭喜有创意，火车。先让我们访问一下嘛，等一下有你们的时间了，乱入。那我们先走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还没到你们的时间，你干嘛？我错边了，不是啦，回去，你看，那比较舒服、啊，请回去，回去。哎，但哎，讲真话，你们两个这样还不违和哎，对，蛮搭的，很怪哎，来，还有志玲、邱心来了。当年的那个事发现场，错过了才想到回头看，好久不见，耶，好久不见哦。生活发疯忙疯成一面风霜，把我们磨成这副模样，好久出题，加油加油！我们吗？哎，哦，是吗？哎，我要，你可以等一下吗？你要坐，不是，你下次有点坐，是老师你点的，要去上厕所了，是？你们只有两个团员，有一个出来，有一个坐坐在那边，他也不叫你，就让你出糗。什么意思？从以前到现在，默契就是不好。尤其是感情，我跟你讲啊，他这两个人离谱到什么地步了？有一次主持他们的校园演唱会，好欢迎动力火车，然后一个从这边走出来嘛，我印象中是没错，是那个志玲走出来啊，这一边是邱星，邱星大小百合，不是，不是，是啦，搞错团体了。哎，那时候还对自己的名字不熟，不熟。对，那时候动力火车，哎，是我们吗？是。哦。哇，本人主题呢？微风吹动你的发梢，哎呦，就像火线条。表演模仿啊，模仿这一招了。总是在我的眼里闪动。在你的嘴角荡漾我的情怀，总是叫我无法言语，每次都想欢迎动力火车。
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软脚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和你分手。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。太阳不再上升的时候，当地球不再转动，当春夏秋冬不再变换，当花草树木全部凋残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散，不能和你分散。你的笑容是我今生最大的眷恋，让我们红尘作伴过得潇潇洒洒，车马奔腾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唱出心中喜悦。哦哦，唱出心中喜悦。喜悦谁？钟培。钟培，钟培，钟培。好，请起立，请起立，其他人不能旁边帮唱哦。来啊、哦！啊，轰轰烈烈把我青春年华。哎，答错。答啊！转音太多。太华丽。动力火车唱的吧？炫技，炫技。要不要？好。恭喜两位，谢谢，顺利拿到这个国际品牌的代言啊？是吗？哎，选 Neo 嘛？简单的，简单的。哎，你们俩这一套太酷了，真的太帅，太帅。衣服呢？老板说这个衣服要穿两次，第一次是这么长，第二次是这个，会一直掉嘛，会变背心。下一次就是背心了。所以我们很期待哦，
在你们四月的演唱会，可能就是可能就是背心，看到有背有吊嘛，有练身体的咯。所以他这个衣服自己本身还会换季，就对，自行换季，会调整。那我们介绍一下好不好？演唱会来来来，安口这边这边。演唱会我们在4月22号、23号在高雄，不，对不起，在哪里？台北小巨蛋，在台北小巨蛋。哦，小巨蛋，高雄台北了哈。对，我们每一年都办一场，今年办两场。所以安口安口，因为红了嘛，红了就要办两场。好不好？红了30几年了，以前看到他们，早就他们两个很尴尬、拘谨，然后都努力听他们歌。现在他们来之后，都想到哦，他们讲的笑话是什么？2月5号，高雄嘛？对，二月不是台北，台北。台北小巨蛋，2月5号中午12点开卖，开卖，对对对，那大家准备要抢票了，不用不用，慢慢，因为很难卖，慢慢慢慢。不要太客气，太谦虚了。动力火车帮我们出题，两位，来来来来，出游戏版哦，好好吃哦。街头香肠的香味，想起远方你的眼。也许流浪是我的誓言，在你心中我没有地位。拿起吉他唱不出的心碎，你忘了你的誓言。城市的屋顶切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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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这个一二三，请亮灯嘛，这送分了嘛，送分嘛，送分了，送到不行，在转 key 的地方，对不对啊？啊，直接把它一起唱下来，来，哎，有机会跟动力火车合唱。除了爱，你还能爱谁？哇！什么团练？你敢在他们面前高音？哇，厉害厉害！忍不住，忍不住！少颖，那个少颖。我刚有使眼色跟他真的吗？帮我唱一下。他那个高音他唱，因为年纪大了嘛，没有声音了。怎么唱？怎么唱？年轻的，年轻。除了爱，你还能爱谁？除了来高一点，高一点。除了爱你，还能爱谁？还能爱谁？又好，什么意思？用不用？有味，也不错了。不要这样子，我最近的身体不是很好。也是。你赶紧做化疗了。请出题。说了是无情，写了更无情，都做无情人，何必再写信？既然已无情。
Let's go！ 谁切了？谁切？就那么简单。对啊，一二三，亮答。谁不会？好 ，OK 啊。这个我刚就跟你们讲，是不是？每首每首都会。然后呢？哎，你们有唱这首歌吗？也会唱，这个从小听到大。哎呦，神曲啊，神曲！他们两个说会唱，然后从小听到大，他眼睛不敢直视你，会怕，会怕，会怕。好，下来，两位站起来来说，站起来唱，好吧？哇，别别别！哎，我有小动力，有小动力。我很少看到身高没有比我们高的。而且那个肤色也比我们黑，所以他们就唱的嘿哎哦哎，撸哎撸哎哎哎哦哎，撸哎撸哎，就像罗志祥讲的那首歌嘛，爱爱爱爱，他真的爱爱爱爱，冬瓜爱。但是呢，矮归矮啦，很会唱，真的很会唱。对，小钢炮乐器哦，乐器它是越短，它声音越高。哎。你们这一组哦，跟他们那一组一样，都是唱高音和声的，跑走出来的时候都是这样。哎，不不不，唱高音和声的那一位啊，都长得比较帅。哦，你长得比较帅吗？对，他可以了，他可以。没有了，不能这样讲。都帅啦。对，都帅，只是我们比较帅一点。哎，四位来合唱，好，太帅哦！这个重低音炮来看看，高音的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好紧张哦。是后浪，我要好好后面有在吹啊！我要跟他们两位讲，黑旋风特别注意，好不好？这一生当中，能够跟动力火车站在一起唱歌，就是你们演艺事业的最高峰。今天值得最高了，真的。之后就开始走下坡。还是很开心，还是他们也不能这样说，不可能走下坡。我听过他们演唱，他们的人生已经就在下坡，已经第18层地狱，不会了。来来，我很害怕他们会超过我们，真的。来一点亲戚的，他们要跟你一起合唱不容易的。你什么组？什么？我排湾组，跟哥哥他们一样，他们两个都排湾组。在村子里面有看过他们吗？太黑了，看不到。我们也看不太到啊，对，我们都看不太到彼此。有时候我们走一走，哎，擦肩而过。你们可不可以约白天就好了？我们只有白天会出现，晚上不要了，晚上不要了。我那么不礼貌问一下，是不是这疫情期间两位有确诊？到现在好像还没有好过了，头脑全部歪掉。我们不同村台湾，按你的你也台湾呐？对，我们都是台湾。我们四个是台湾组，我跟哥哥都是三地门的，跟三地志玲哥五个都是三地门，很近嘛。哎，怎么了？你也是吗？哪一个门的？台湾组，你们迪翁是台湾人，谢谢两位前辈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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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客气，不用客气，加油，继续加油哈！对，早点追到我们啊！来。好不好？好，两位有机会可以穿上这种撕烂的。刚刚说我的衣服特别好看的，因为像他们家的瓷砖。对，我厨房的瓷砖。一会儿潘老师，我们得带一下，带一下。
好危机，哎呦，好有危机在等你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哎，你看我们这一群是不是感觉很久没有放出来？绝对是，对观众朋友都要讲的说，哎，你们那根本是疯人病院，神经病啊！是啊是啊，只有我不是啊！哎哎，告诉他们我是谁？他是院长。院长，院长好，好院长好。世界末日，志玲会唱这首歌吧？没有听过动力的版本，应该没有听过这首歌了哈。没有听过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兄弟杜华就是因为这首歌，兄弟杜华这么红，难怪难怪。你会，我会，你猜到了，你们会啊？我刚吓到了，不是吓到，想到了，想到了，哦，灵光乍现，对对对对对，然后就会了，灵光乍现，待会就很红吗？这首回去了，这首很红吗？哎，不是那么红了，哦，好，不是那么红，是谁的歌？可以是动感的吗？四个字的一个组合，哦四个字，哎呦，四个字的一个组合，不是北原山猫哦，那很明显了嘛，很明显了呢，很清楚嘛，一起来听听这一首，当没有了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。当时这个你们录音的时候有发生什么好玩的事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在做节目可不可以聊个天？太快了吧！假装一下嘛，这么难聊，好难聊哦。要歌词哦，接唱哦，哦。有答案，请抢答。我能拥有什么？答案早就明了。那歌听了一辈子啊，你们现在的歌声里面有温暖哦，是年纪大了哈，不不不，声音就是对人呢，他是本来就是会随着这个时间有改变，对，然后生命当中有一些变化，对对，遇到一些事情。我后来都想说，你们两个分别有成家吗？有小孩吗？有小孩，我有小孩，都有，我没有小孩，对我有两个，但我们都结婚了。你的小孩是他帮忙啊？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是来帮忙的。帮忙介绍，还有动作，被发现，被发现，他帮忙没？越来越混乱。小朋友生出来啊，我们就要看四个手指头有没有在。
对，六七八，三个一二三四五七八九十十一，我吓了一跳。你是看错地方？哎，对，他给他面子，他的手放在这里，而且他伸出来就很嚣张啊。然后整在里面的这样大字型，木字型，木字型，木太夸张了，太字型 OK， 木字型太夸张，不可能，太字型长那么歪啊。而且还笨的，还有谁可以一起这样穿全内哦？对啊，来来来，我们只知道东西。第一题，来哦，第一题哦，预备，什么？离开。离开我。跳上车子，离开伤心的台北，好特别哦，好特别哦。好，一题中一题，第二题可能就一题答对。好，第二题，亲爱的，亲爱的小孩，哎，不一样。哎，我以为你们的更可爱的，亲爱的。我们的歌，我们都是要看歌词。像话吗？二送一，好，第三题，已经放水了，太特别了。相信，相信，哇，相信我，相信我。三中一，三中一，好，下面一题，第四题，好，再一题，什么相信啊？放开，这简单吧？说了叫你放手，放手，来得及的，玩偶，不要放手，好，开始中了，我出一堆以为是。放水的，结果他们都打错。对啊，好，很难。第五题，好，第五题，彩虹。有了，有了，哇，不要再闹了。好，我们可不可以换一题？有点太看不起人家了。好，看不起，看不起啊！换一题，不要看不起的。对啊，彩虹他们因为唱彩虹林嘛。我们两花的彩虹，彩虹林，这也是呢，这也是。来来来，公平，公平，幸福，幸福，幸福。我给你幸福，对不起，唱错，这是这是什么？刚刚先唱什么歌？那你要唱，我要唱那个我们自己的歌了。哦，不是不是不是，那个我给你幸福，我只要你靠近，对对，看清楚我的情感。等，这是战斗力火车老师。你们两个在纠正前辈啊？不是啦。收下我，厉害，他们还知道哎，哇，赞赞赞！所以我们比赛的时候有唱过这首歌，对对对对，爱歌爱歌爱歌，比较唱他们的歌，他们歌难度都比较高，对不对？对，很不好唱，所以我们才不猜自己的歌啊。哦，难怪。好，第六一题，最后一题，最后一题，最后一题了，就孤单。辛苦。再给你们五秒，再给你们五秒，还是要换一题？换一题，换一题，好不好？换一题，换一题，换一题。OK OK。好，分手。这个太简单了，太放水了啦！但我不相信他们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。谢谢你找到。好的，下面咱们来告天庭。我下车了，耶！哎，现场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动力火车，动力火车两个人，今天一个人，待会再解释给各位啊。这城市满地的纸屑，风一刮，像你的妩媚。我经过的那一间鞋店，却买不到你爱的那双鞋。黄灯了，人被赶过街，我累得瘫坐在路边，看着一份爱有头无尾，你有什么感觉？
而听见的每首歌曲都有我的背，眼看见的每个昨天都有你的美。曾经你我的点点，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昏靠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，从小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得匆忙，有人爱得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。九遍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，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，从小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得匆忙，有人爱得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。从向东路走九遍，穿过陌生人潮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得匆忙，有人爱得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。谢谢谢谢。我希望你们把右手伸起来，好不好？哎，这首歌是非常有感情的一首歌曲，谢谢。身为一道彩虹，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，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。笑容。